最近几天，白肺已经成为热搜关键词，出现的频率越来越高。很多人在朋友圈也是能看到这2个字，而在朋友圈的频率变高，大多来自于大家的担心，害怕自己也变成白肺。什么是白肺？白肺其实就是在肺在影像上显示较大面积的白色阴影部分。正常来说，我们的肺应该是肉色的，但当肺部受到炎症感染之后，且感染的比较厉害，肺部组织也就会出现损伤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进行肺部影像检查时，就会发现肺部有大面积的白色阴影，说明肺部组织出现损伤，肺泡在病毒的侵犯之下，会不断的出现炎性渗出液。当肺泡中的液体不断累积之后，气体交换也就容易出现问题，可能就会出现缺氧的情况，人会容易出现呼吸不顺畅、胸闷，甚至是呼吸困难的现象，严重时可危及性命。而肺在影像上呈现的样子就会是白色的，发展到白肺阶段，也是可以说明肺部组织损伤的较为厉害，需要及时的进行治疗。为啥有人没发烧也不咳嗽，一查竟是白肺？一位来自湖北武汉的老人在感染新冠后突然出现神志不清的情况，原本还以为自己感染新冠后没什么症状呢，却不想这突然的变化让老人陷入了危险之中。老人在出现如此变故之后就立即送医了，经过检查过后发现他的血氧才70多，而双肺也是白化的很严重。老人的呼吸已经很困难了，即便是及时进行高流量氧治疗，效果也不是很好。像他这种情况还是比较危急的。其实有不少患者出现白肺都是毫无症状。感染新冠后，大多数人都会出现发烧、咳嗽的症状，在针对用药之后也就会有所缓解。像老人这样感染后没有症状，却突然出现危急情况，其实会更加的危险。有人就在猜想，感染新冠出现白肺是不是一点征兆都没有？那该如何早发现白肺呢？正常来说，出现白肺身体上是会出现一些症状的，主要就是缺氧，也就可能会出现呼吸急促、嗜睡、意识不清，还有胸闷气短的情况，还有的人会出现持续性的高烧。但老年人的反应力不及年轻人，有些不良反应也就容易被忽视，很可能就会导致问题变得严重。因此家里有老人的，避免出现严重并发症，或者说避免出现白肺，要多注意老人的血氧指数，一旦出现异常，也是能早做检查，早点发现问题。为啥出现白肺的大多是老年人？一方面是年龄因素，身体情况不如年轻人，感染新冠后可能会更加容易出现肺部感染，即便不是肺部感染，出现其他感染，若是不能及时处理，也是有可能导致肺部出现炎症感染，也就可能会引起白肺。之前很少有人出现白肺，但最近白肺的发生率逐渐变高，就不得不让人重视起来。其中60岁以上老人出现白肺的几率会更高一点。年龄是一方面，还有就是老年人大多存在一些基础病，如果治疗不得当，也是有可能引起肺部感染，或者是心肌感染，都是有可能引起白肺。所以也是在此呼吁大家，家里有老人的一定要多关注老人的情况，不要掉以轻心。即便是感染新冠后没有任何的症状，也是应该及时的带老人去医院做肺部 CT， 尽可能的避免出现白肺。白肺会不会对肺造成不可逆的伤害，这就需要看具体情况了。虽然都是白肺，但有些患者的情况并不是很严重，及时的进行治疗，给肺以及身体带来的危害可能也没有那么严重。不过值得注意的就是，一旦出现白肺就不能忽视，越早进行治疗越好。还有就是即便进行了较好的治疗，也是需要定期去医院进行复查和治疗的。而对于损伤较为严重的患者，给生命带来的风险性还是比较大的。要知道，严重的白肺患者死亡风险达到了40%以上，直白来讲，对肺造成的伤害还是比较大的。这种情况大多已经是对肺造成了不可逆的伤害，想要恢复到原本样子还是很困难的。感染新冠形成的白肺对肺部功能造成的伤害基本上是不可逆的，虽然随着时间的累积，伤害在一点点的修复，可仍然会有很多损伤的功能是不能被修复的。因此尽可能的要保护好双肺，别让肺部出现不可逆的伤害。白肺的问题还是很值得大家关注的，不仅是老年人要关注，中青年人群也是不能大意，一旦出现异常症状，就应该及时的给肺部做详细检查，问题才能更早的被发现，也能早点去进行治疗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